我起早贪黑，在自家酱园足足白干了2000多个日夜。爹刚下葬，妈就把我们3兄弟叫到堂屋分家。大哥接了祖产酱园，二哥分了城里的门面，轮到我只分到一间土坯房，2分荒地。所有人都等着看我的笑话，可他们不知道，那间破石房里藏着一口旧朝封坛的老酱缸。你爸走了，这是咱家最后的家底，这家今天就得分。二叔也在，谁也别废话。依山是长子，酱窑归他，天经地义。义海欠着外债，债主天天堵门，城里门面给他还债做生意。老三，后面那间土坯夫给你，带屋后2分地，抚恤金给你二哥填窟窿，你一个人吃饱全家不饿。翠娥，这不合适。他一没酱园手艺，二不钱债，分间房2分地还亏了他。有手有脚的大男人，难道指着老娘养？三弟，签了吧，各过各的。哥那些债主不好惹，你再不签，他们明天能把门面砸了。老三，大哥也是拖家带口的人，你体谅体谅。好，我签。从今天起，各过各的。分到啥了？酱庄还是门面？土坯房2分地，先进去看看。土坯房？沈一鸣，你真是窝囊到家了！你为家里做了这么多年的酱，就落得这个下场，就给你这个破房子！我嫁给你3年，你让我住这儿！我去弄点砖瓦修屋顶，修好就不会漏雨了。拿什么修？分家1分钱才没给我们留，家里连糊口的钱都没有，哪来买砖瓦的钱？小娟，先凑合一下，后面的地能种口粮，我能。行了，别再给我放空炮了，我不凑合了，你自个儿过吧。哟，一鸣，这是分的新宅子，你们沈家3代做酱，你怎么连个酱缸都捞不着？说完了，滚！哼，得，废物还横上了。一鸣啊，你妈心偏，全村都是看在眼里。刚才我这老脸都喝出去了，也劝不动。孩子，这屋子是你曾祖母传下来的，你曾祖母当年可是给宫里做过工匠的人，好歹是个念想。二叔，谢谢您，我知道了。到头来就只剩这破屋。爹，你说我最像曾祖母，为何偏偏我一无所有？什么东西？这里怎么会有个缸？曾祖母的缸，传家缸，不是说早丢了吗？空的，不对，有东西。什么东西藏这么严实？沈氏酱料秘方及制作心得。酱者，匠心良心，晒足时辰，不省一成功，不减1分量。豆瓣酱、肉酱、菌菇酱、海鲜酱，这些都是失传的古法。曾祖母当年能送酱进宫，靠的就是这本秘方。总共1块8，买豆子都不够零头。干啥呢？跟你那口缸大眼瞪小眼儿。想着弄钱，我想弄酱就得买豆子。找你娘要去啊！抚恤金他攥着，你要买豆子做正事儿，他还能不给？分家那天就断了，我的事儿我自己办。婶子，这地里的荠菜、马尔杏，镇上饭馆收不收？收啊！满意饭店的老板娘前天还托我给她找野菜，说菜市场的货不新鲜。你问这干啥？这不就是现成的本钱吗？哟，这菜水灵。你是胖大婶介绍的那个？沈家村的沈一鸣。沈家村做酱那个沈家，你家酱园挺有名的，你咋跑来卖野菜？暂时不做了。也行，有多少送多少，我这儿缺着呢。买豆做酱的钱。你大哥那边酱园开着，一鸣，你还真打算自己做酱啊？你搁这土坯往里折腾，图啥？图个心里踏实。我做的是沈一鸣的沈家酱。那你挑豆子一颗颗挑，得挑到啥时候？坏了的不挑出来，一缸酱就毁了，这个省不了。一鸣，下这么大雨，你出来干啥？缸不能进水。你大哥酱盘顾着人做酱，也没见谁半夜爬起来盖缸，你叫这个真干啥？
他是他，我是我。沈老三，听说你半夜不睡觉起来跟酱缸说话，哼，你媳妇儿跑了，脑子也跑没了？我已经去你大哥的酱园上工了，等你酱做出来没人买，我看你还嘴硬。哼，你有这功夫耍嘴皮子，不如去离2亩地，省得天天游手好闲。那你就等着看。嚯，好纯正的老酱香！胖大婶跟我说你在家闭门重新做酱，我还半信半疑，没想到你真把这门老手艺捡起来了，真争气！我这辈子就只会做酱，一身手艺要是荒废了，才真的啥都不剩了。对，就是这个味儿，是你爹当年的正宗老味道。你大哥那酱园酱体越来越稀，颜色红得发假，味道发苦。听我的，3天后的镇上大集，你这缸酱端出去摆摊儿，让大家都尝尝什么才是真正的沈家老酱。我也这么想。丢了老一辈的手艺，白白糟蹋祖业。一鸣，你打算卖多少钱1斤？比我大哥贵3成。贵3成？人家凭啥买你的？就凭我的酱，味道、质感、用料和它的天差地别。来，上好的调料，5香8角、桂皮、香叶。老三，你蹲这儿1上午了吧？卖出去几斤了？还没开张。这玩意儿谁认啊？还不如我卖的外地酱油。今儿这集你也赶了，该消停了吧？小兄弟，你这一小碟是啥？闻着真香。自家做的酱，姐您尝一块。婶儿，你尝尝这个，干啥呀？你这人大街上拉拉扯扯的。这啥酱你卖的？豆瓣酱，家里自己晒的。这才是酱味儿啊！我上沈家酱园买了小半年，那酱越来越难吃，我还当是自己嘴刁了呢。老王，你过来尝尝，这酱咋卖？来了，啥事儿啊？尝尝看。这酱黄瓜够味儿，下饭。小伙子，你这手艺跟谁学的？家里的老方子，自己琢磨着做的。你还真端出来卖了？上次我在你家院子闻着就觉得香，今儿可算吃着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这孩子是沈家老三，他做这酱跟他曾祖母当年一个味儿。沈家老三？那沈家酱园是你家的？你咋不在酱园卖，搁这儿摆摊儿？酱园是我大哥的，酱是我自己的。给我买点。没了，就这么点儿，我家还等着吃呢。今儿带的不多，就这1缸。小伙子，你家这酱跟我小时候在沈家老店吃的一个味儿，那还是你爷爷那辈儿的事儿了。你下回还来不来？来，下个集我还来。那我订1斤，你给我留着。亏我还担心你卖不动，下1缸酱你得多做点。一会儿我去买豆子，这缸只是试手。谁啊？一鸣，我把这几个老街班都领来了，他们说刚才集上去晚了，酱没买着，你缸里还有没有？匀点儿。小伙子，我刚才路上越想越不是滋味。你爷爷做酱的时候，我就在他家买。你爹做酱的时候我也买，你大哥接手之后那酱没法吃了，我以为这辈子再也吃不上这味儿了。老人家，您放心，这味儿不会断。够了，这下有口福了。老三，行啊，学会拉客了。你有事儿？就这么点儿，1上午卖光了。说完了。赚了多少？有200没？老三，我知道你不服，娘偏心把酱园给了我，你就想靠自己翻过来。可你看看你用的啥？这破缸，这破院子，晒1天翻1遍。这年头谁还等你慢慢晒？等你晒出来，人都饿死了。我这缸酱卖完了。哈，1缸酱，老三，我1天出20缸，你30天出1缸，就算你酱比我好，你能卖几个钱？那几个老家伙念旧，捧你2句，你当饭吃了。哥跟你说句实在话，做买卖快比好重要。你慢慢晒，人家等不了。供销社里2块1瓶有的是。你知道我现在用啥？红苋菜煮水，往酱里一兑，出来就是沈家老酱。再换个包装，谁尝得出来？
成本是你的1半都不到。别自欺欺人了，尝出来又怎样？散户才买几斤？我的货进单位食堂，一个订单顶你晒3年。老三，你不是做生意的料，认了吧。你要是聪明，就别跟这口缸较劲了。来酱园给我帮忙，我给你开工钱，不劳你操心。行，有骨气。等你晒不动了，记得来找我。1缸是少，可这1缸1个人尝了，会告诉10个人，会告诉100个人。你是快，可你做的是沈家酱吗？本钱够了，下缸做点别的。名声这东西，钱买不到。这名儿起的行，比你大哥那沈家酱园听着有滋味。还得酱好才有人认。上次大集那几个老街坊又带了人来，满意饭店订了20斤，胖大甲10斤，还有几个菜场摊贩也要代销。这点缸勉强够用。菌子不能有水，晾干了才入缸，比例不对，均未压酱味儿。一鸣哥，忙着呢，我路过，闻着香味就进来了。这是啥酱？闻着不一样。菌菇的，还没好。不对，菌子是松菌，酱底是豆瓣，可这后味就是不一样，咽下去还有股鲜味往上反，这是发酵出来的，不是加料加出来的。那咱们能学着做不？学不了，他那破缸里晒出来的东西，机器仿不出来。咱也晒，要不我去打听打听他用了啥，咱也晒。不用，他那一套出不了量，味道再好也是个作坊。但过几天就是县展销会，他这酱要是进了展销会，评审那帮人可不管产量，光凭这味道，我的货未必比得过。那咱得想个办法呀，不能让他去展销会。一鸣，听说你酱卖的挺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跟他过得不太好，他欠了赌债，一个人跑了。那是你的事，我还有3缸没翻，没工夫唠闲嗑。我知道错了，我当时是鬼迷心窍，你就不肯原谅我一次？分家那天，你转身就走，第2天就改嫁，还记得吧？那时候那时候你坐上车，那时候你俩一起骂我废物。你走吧，以后也别来了。我刚才路上碰见他了，哭哭啼啼的。他来干啥？说后悔了，我让他以后别来了。做得好，不提那些糟心事儿了。给你看样好东西，县里下个月办农产品展销会，全县的供销社、大饭店采购都去，你报个名。你大哥那边也报了，他家大业大，肯定抢主通道最大的展位。他抢他的，对我来说这是个好机会。看见没？县供销社主办的展销会，沈家酱窑排头一个。老三，你要不要过来看看名单？哦，对，没你名。三哥，你那几口缸去了展销会，人家还以为你是卖缸的。这是初选名单，报名还没截止，你急什么？没截止又怎样？参展要营业执照、卫生许可证、固定生产场地，你那土破摊子也敢跟我比价？条件够不够，主办方说了算，不是你说了算。沈记老味儿，酱园那边叫沈家酱园，你叫沈记老味儿，各叫各的。3位请进。这才是沈家酱的老味道。当年我在沈家村蹲点儿，吃过沈家老爷子做的酱，咽下去还有鲜味往上反。30年没吃着了。5口缸的量是不大，但展销会要的是品质，不是产量，给他批。主任，沈家酱园那边报了3个品种，展位排满了，那就加一个，特批。老三，你这位置偏的苍蝇都不往里飞，要不要我让顺子帮你吆喝2声？不用。各位，沈家酱园3代老字号，祖传秘方，正宗沈家酱，今天破天荒打8折，买10斤送1斤。老板，县供销社的人尝完就走了。别慌，评选环节才是重头戏。评选环节即将开始。
你就端这玩意儿上去？哼，管好你自己。评选环节现在开始。沈家酱园从旧朝做到现在，4代人100年。沈老板，我问一句，我在你家买了3年酱，今年的不对了，稀的跟酱油汤似的，颜色红的不正常，你是不是偷工减料了？这大姐，酱色跟季节有关。味道呢？你爹做酱1年4季一个味儿，到你手里怎么就变了掺东西了吧？这菌菇酱对，好吃。主任，这个能订货吗？是好吃。最受欢迎产品沈记老味儿豆瓣酱、菌菇酱双料当选。沈记老味以后会推出更多品种，敬请期待。小沈师傅，县招待所下月起长期要你的菌菇酱。全县20个供销点都上你的货，我们报价。给我留200斤。80年代正宗古法沈家老酱惊艳全镇展销会。好，停！沈家老酱就是展销会那个。沈师傅，您的古法酱品质远创市面普通酱料，请问有什么独家秘诀？没有秘诀，唯守古法，凭良心做酱，不掺假，不糊弄。沈师傅，经供销社严格核验，您的酱料剖评优质农特产品，全县供销社跟你敲定长期供货大单，我要200斤，我们饭店全年会员都跟你订。轮到我了，给我打2斤，快点，我等了半个钟头了。订单彻底爆单，现有产能完全跟不上，必须立刻扩大生产规模。以前你家酱正宗地道，现在偷工减料、胡乱掺假，今天必须全额退款。对，退款，退，都退。快点，还有我的。沈明言，你赢了还不肯收手，非要对我赶尽杀绝。我不是赶尽杀绝，这酱园本就是沈家祖业，不该毁在你手里。卖给我，酱园依旧是沈家的。你要是悔悟了，什么时候想回来踏实做事，我随时欢迎。沈一鸣，你真下得去手？分家那天你说各过各的，这酱园你没守住，但我能。把这些桶拉走处理掉，老晒场收拾出来，缸都搬过去。老板以前说晒场效率低才改的车间，晒场是根基，车间有车间的用处，以后量大了2样都得有。先把根基找回来。一鸣，听说你把晒场重开了，缺人，你来不来？就等你这句话。你大哥让我们往酱里兑水加色，我不干，他让我走人。今天这晒场又开了，跟做梦一样。豆瓣酱600斤，菌菇酱300斤，抽样合格，全部入库。下个月翻倍，接得住吗？接得住。仓库里的菌菇酱少了2坛，我出货前数过，入货单也写了，刚才去看对不上。会不会是数错了？我数了3遍。仓库钥匙除了我，就是顺子和小陈各一把。老孙，你去把仓库门看好，谁都不许进。仓库少了酱，经手人就3个，我没别的意思，钱是小事，规矩是大事。这酱园是咱们村的招牌，不能有歪风邪气。沈一鸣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怀疑我？你有证据吗？你怎么不查小陈？你就是看我是你大哥的老人，公报私仇。我没说是你，我说的是报公安。公安来了，谁拿的查谁，没拿的清清白白。你怕什么？别，明哥，别报公安！我说是我拿的。我想着2坛酱不显眼，拿出去想私下卖几个钱。小陈没参与，是我趁他上厕所时候自己拿的。你承认了？承认了。好，那不用报帽子师叔了。工钱结到今天，东西收拾好，走吧。今天的事大家都知道，酱园规矩很简单，偷东西的不留。老孙头，从今天起仓库钥匙你管。以后进出库2个人一起，互相签字。供销社的单子是所有人的饭碗，谁碰这口锅，谁就别吃这碗饭。散了吧。
你刚才说要抱帽子叔叔，是真要去？他承认了就不用，不承认就去。2坛酱不值几个钱，但不管住，以后就敢投20坛。你大哥站那儿看了半天了，顺子肯定去告状了。他派顺子来当眼线，我早就知道。今天拔了，让他知道这酱园换人当江家了。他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他有什么招，我接着。供销社下个月又要加量，光靠晒场怕是不够用了。我也在想这个事儿。老孙，你说晒场管风味，车间管产量，能不能把2个合到一块儿？合到一块儿？建新厂房，敞亮通风的那种，缸在里面晒得到太阳，刮风下雨也不耽误工。传统的东西不能丢，但光靠这几口缸接不住全县的单子。你要建厂房，那可是大工程。二叔，订单不等人。我打算把旁边那块荒地批下来，建一个新车间，传统晒场和厂房结合。你帮我把手续跑一跑。老三，你今天非得给我说清楚，你把你大哥赶走，招牌管成你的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妈？你大哥经营酱园这么多年，你说占就占了，他一家老小喝西北风去，你是他亲弟弟，你就说这酱园你还不还？还。酱片是我从供销社手里接的，大哥偷工减料，老主顾跑光了，展销会上被人当面问的答不上来，这事全村都知道。你要我还，凭什么？老三，你总不能看着我一家人没饭吃吧？分家那天，你跟二哥把酱园门面全分了，我分到一间漏雨的土坯房，2分荒地。你那时候怎么不说我没饭吃？那时候不是没办法吗？你没拖累，所以我就活该一无所有，连买豆子的钱都得挖野菜攒。妈，当时你拍着桌子说我一个大男人还能饿死，我没饿死，还凭本事挣下了酱园。你说我不讲兄弟情，我住土坯房被离婚的时候，谁跟我讲过兄弟情？可他是你大哥，就因为他是我大哥，他今天还能站在这屋里，换了别人，连门槛都迈不进来。老三，你是不是心里一直记恨我？不记恨，但你说各过各的，这话我记着。我现在过得挺好，过年过节我不会空手回去，但酱园跟你们没关系了。走吧，一山，走。喂，土地管理所，你好，你好，那块地批了，好，我下午就去办手续。再往左2尺。老孙，等会儿县轻工局的技术员小周就到。技术员要来了，新厂房建好，咱们的产量至少能翻3倍。沈厂长，图纸你看过了，这几个位置全部上不锈钢发酵罐，温控自动，一次能出2吨。你那套老办法，发酵环节不能动，用老酱缸，日晒夜露。沈厂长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人家罐头厂、酱油厂全换不锈钢罐了，卫生达标，效率翻倍。你还在院子里摆几10口大缸，刮风下雨还得人跑出去盖，这是手工业，不是工业化。你说的我懂，效率要，卫生也要，但酱的风味不是机器能控出来的，发酵是活菌在干活，缸壁透气，白天太阳晒，晚上露水打，出来的酱才有那个后味。沈厂长，你说这些有科学依据吗？缸壁透气，日晒夜露，哪本教科书上写了？教科书上没写，但供销社的验收单上写了。上个月供销社来抽价，我的酱拿了优等。张主任亲口说，全县20个点，就我这个回头客最多。小周同志，你是科班出身，我敬你有学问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说罐子好，那你尝过我的酱没有？这瓶是县酱油厂的不锈钢罐子出来的，这罐是我的，老脏晒的，你尝尝。这个我吃过，正常水平。怎么样？你这个后味是怎么出来的？一样是豆瓣酱，你这个咽下去之后还有一股鲜味往上反，酱油厂那个没有。配方上的差异？配方差不多，差在缸上。陶缸透气，白天太阳晒，夜里露水打，菌种是活的，罐子密封，菌种关死了，发酵到一定程度就停了。合格是合格，但不出味儿。我要的不是合格，是这口老味道。
怪不得你那批老主顾宁愿多跑10里路也要来你这儿打酱。这样，我在这儿专门划一块做敞口晒场车间，顶上加活动棚，晴天敞开，下雨拉上。不锈钢罐留着做普通款，走量；老钢匠做精品，走口碑。沈厂长，这个方案你满意吗？满意，就这么定。老孙，把图纸收好。地区高销总需寄来的，咱们的酱评了地区优质产品，让你下个月去地区开会。老孙，新厂房得抓紧，我打算做一批新品。八宝真菌酱，8种菌子，一样不能少。虾子酱，河虾现捞现晒，磨粉入酱。这2个方子可是压箱底的宝贝。虾子酱鲜味重，供销社那边正缺这个。菌菇酱卖得好，八宝真菌酱是升级版，菌子种更多，风味更厚。今天这虾个头不小，怎么卖？涨水了，鱼虾都肥。你要多少？先要20斤，活的。以后要是成，长期要。你倒是实在，头一回来就说长期。成，我给你挑活的。方子上是虾粉不能过细，留点颗粒，嚼着才有口感。喂，沈厂长，你那虾子酱还有多少？前天上了30瓶，昨天上午就没了。今天来了4、5拨人点名要，我柜台都快让人拍烂了。第一批就做了2缸，下周能出第2批。那八宝真菌酱也一样，上架就空。张主任说了，以后你的货单独摆一个柜，不跟酱油厂那些混一块了。你那几种酱现在是全县叫得响的牌子了。姑娘，审计那个虾子酱到了没有？我家孙子吃了1次，天天跟我要。婶儿，刚卖完，下批夏日到，要不您先登记？登什么记？上回就登记了，到货你们倒是给我留1瓶啊！就是，以前买酱油厂的，现在吃了他家的，酱油厂那个没法比。那酱确实好。一鸣，你猜县里开了什么会？看你这样，好事儿。县里把审计老味定为重点扶持地方特产了。上报地区申请列入地区优质农产品名录，优先供应原料，减免部分税收，帮忙对接地区供销总联。你是真做起来了。知道了，该准备的咱们一样不会少。二叔，人手不够了，订单翻了1倍，新品种还要占2口缸，得再招几个工人。招人的事儿我帮你张罗，不过县里说了，重点扶持不是白给的，要保证品质，还得带动周边农户。应该的。地区供销总社正式通知，下个月秋季物资交流会，咱们是县里指定参展单位。信上说，省里会有采购团下来。省里采购团？老孙，虾子酱和八宝真菌弄酱的样品各备30份。新厂房进度加快，交流会之前敞口车间要能用。请问沈一鸣厂长在吗？我是地区报社的，来采访。一鸣，报社的找你。沈厂长您好，县里把审计老味报上去，我们报社想做个专访，讲讲您的创业故事。我听说您是白手起家，从一间土坯屋做起来的。分家的时候分了间土坯服，在里头翻出一口老缸，就这么开始的。现在全县供销社都卖您的酱，连我们报社食堂都用上了。您有什么想法？没什么想法，把酱做好就行。卖的越多，越不能砸招牌。一鸣，你上报纸了，2版头条。厂长，这照片照的真精神。行了，都回岗吧。报纸不能当饭吃，缸还等着翻。一鸣，我在报上看见你了，你可真给咱村争气。婶儿过奖了。省城，您是哪位？省副食品公司采购科，从秋季物资交流会知道的我们。你们要派人来看场子？行，随时欢迎。刚接到省副食品公司的电话，订了800斤货，下个月交。这是审计老味第1笔省城单子，也是咱们到现在最大的一笔。老孙，
晒场往西再扩3丈，加20口钢。工人不够，你马上去招，熟手优先。省里过几天来人考察，里里外外收拾干净。省里要来考察？请进。你这酱跟市面上那些不一样，有什么讲究？不下添加剂，晒足10辰才出缸。记上，审计老味儿，酱料类纳入省副食品公司采购名录。一鸣，咱这就做到省里去了。这个月工资翻倍，县里、省里，往后还有更大的地方，要的是每缸酱都不走样，能不能做到？老三，你这办公室也太简陋了，连个沙发都没有。回头哥送你一套。你来有事？老三，咱哥俩就不绕弯子了。我看你这酱园干得红火，报纸也上了，省城的单子也接了。我呢，那间门面你也知道，这2年卖外地的廉价酱油，利润越来越薄，没啥搞头。咱俩是亲兄弟，不如合到一块干。我入个股，咱哥俩一起把买卖往大里做。怎么个入法？我拿3万块钱，占30%，门面给你做县里的直销点，牌子挂你的审计老味儿。咱兄弟齐心，还怕干不大？二哥，分家的时候没见你这么积极，你现在说这话晚了点吧？那时候不一样，你那时候啥也没有，我就是想拉你一把也使不上劲儿啊。现在我看着你这买卖好了，我是真心想帮你。你一个人忙不过来，有我在，外头的事我跑，里头的你管，多好。老三，你是不是觉得当初分家亏了？你们拿走的是你们想要的，我挣的是我自己想要的，两清。那我现在来入金股，又不是白要你的，3万块，3成股，公道价。你跟外人合作也是合作，跟自己亲哥合作不是更放心？我跟外人合作不合适，可以一拍两散。到时候你说你是我亲哥，跟你合作，我是听你的还是不听你的？老三，你是不是觉得我这买卖做不过你？我承认你酱好，可我手里的渠道你不想要，县城里几家门市部代销点我熟得很，你把酱给我铺货，比你一家一家都好强多了。渠道我要，但不是跟你分股份。你要想进货，我给你批发价，和别的代销点一样，一分不多，一分不少。至于入股，不行。老三，你还是那个倔脾气，当初分家你也是一脸不愿意。今天我拿钱来跟你好好商量，你还是这样，你是不是非要把咱家的亲戚都得罪光了才甘心？二哥，亲戚是亲戚，生意是生意。我要是让你进来，这厂里从上到下每个人都会觉得我沈一鸣的规矩是看人下菜，那规矩就立不住了。行，你翅膀硬了，我今儿个就不该来。省城的单子后天必须发出去，晚上加班，让食堂多做点饭菜，加班的工人管夜宵。这要是半年前，打死我也想不到咱能有今天。别想半年前了，想明天。货装完再检查一遍，省城的单子不能出差错。这雨不对，下了2天了，河里的水都快漫上来了。先把酱缸全盖上，一缸也不能进水。一鸣，上游山洪下来了，下游几个村已经开始进水了。咱们村地势低的几户水都进了堂屋，人怎么样？人都在往外撤，可往哪儿撤呀？村后山坡上没遮没挡的，雨这么大，老人孩子扛不住。发大水了，上游水库顶不住了，所有人马上出来，往酱园走。酱园地势高，厂房结实，快！你的酱园又不收容，送我们这么多人进去。命关天，别废话了，赶紧进去！停工！所有工人放下手里的活，去帮乡亲们。仓库、办公室全部掏空，桌椅板凳搬出来给老人坐。都听到了吗？别管货了，去搬东西。厂长，那省城的单子误了可以补，人没了补不了。去！一鸣，我家的猪还没牵出来。猪没你金贵，坐下，别乱跑。上游水库通知，2小时后必须加大泄洪，再不放大坝要垮。区里怎么说？电话线断了，报不上去，现在只能靠自己。
大家听我说，水库2个钟头后泄洪，水还会涨，但咱们这儿地势高，厂房是专柜的，地基结实，水淹不上来。是的，老孙头，咱们食堂的米面还剩多少？米还有3袋，面2袋，油盐都够。省城订单的腊肉我没舍得动，在柜子里拿出来，全做了。妇女帮忙烧水做饭，管炖热乎的。男劳力分2班，一班跟我巡河机，一班守厂门，谁都不许乱跑。我沈一鸣的厂在这儿，就不会让一个人出事。听明白没有？明白了。大爷，趁热喝，这是沈厂长他们厂里自己留的腊肉，平时都舍不得吃。好，下游那几间土坯房全塌了，要不是你白天把人全接上来，我不敢想。天亮之后水退了，还得想法子把老乡们安置好。粮食撑2天没问题，2天之后要是路还通不了，得再想办法。这边，沈厂长，再来一袋。沈厂长，几个孩子被困在河边老槐树上了，水还在涨。几个？多大？3个，都是10来岁的。大人早上一忙，一回头他们爬树上去了，现在水把树围了，过不去。老孙，拿绳子，快！二娃，你报警了！就这一条船了，另一条夜里叫山洪冲跑了。我这船一趟最多装2个，来回来不及。老孙，回厂里把仓库门板全卸下来，麻绳、木杠都拿来，快！再来1块。给我根竹竿。水流太急了，你小心。你和几个工人在岸上拽绳子，我往前撑，你们放绳。我到了树下，你们拉绳把筏子拖回来，别松手。好，慢点放。别怕，一个一个下来，先小的。我叫小五。小五，别怕，慢慢下来。小五，蹲好，别站起来。哥哥第2个，你最大，最后能行不？能。拉稳绳子。好。当心！没事，3个都齐了。你刚才那一下，我真怕你。厂长，你这门板扎的筏子比我的船还稳当。你厂里还没收拾完，这又是干什么？我家那点淤泥不急，倒房子的几家今晚没处做饭，这几袋米先分给他们。铺盖是厂里工人的，先紧着老人用。行，我替你分。上头调查灾情的人明天到，我跟他们说说你这儿的情况。不用特地提我，上游河堤得修，这是大事。裂了8口缸，泡了 K 的12口全废了。仓库里那批豆子房顶漏水，潮了一半。清点损失，晒场清出来，明天开工。厂长，这怎么弄？碎的先搬走，没碎的洗干净，太阳底下晒透。豆子受潮的挑出来晾，没受潮的先用。站着看，晒场不会自己干净。可省城的单子，损失我扛，先把能用的东西清出来。大把手，这边来。婶儿，你们这是？你厂里遭了灾，我们别的没有，有力气。今天你不用管我们饭，我们是来干活的。我家2娃是你从树上抱下来的，你的事儿就是我们家的事。你背我那会儿，我说你是个好人，好人遇了难，不能干看着。这些缸我来擦。这口缸可惜了，我小时候去沈家酱园打酱，就是这种老缸，多少年了。缸碎了能再买，我们厂长有手艺，就能再做起来。喂，你好。沈厂长你好，我是省副食品公司采购科的工作人员了，厂子损失大不大？你好，你好。对了几口缸，豆子潮了一批，说实话不小。科长说交货期再延15天，不算违约。另外，省公司有救灾专项扶持资金，专门针对受灾的合作厂。你们审计老魏符合条件，填个表报上来，批下来先打一笔款子给你周转。我没想到，省公司里还惦记着我们这点事儿。你停产救人，省里都知道。科长说跟这样的厂子合作，放心。那我踏实了，谢谢。这是信用社周主任，听说你厂子遭了灾，主动过来看看。
沈厂长，县里把你的事报上去了。信用社有一笔无息贷款，专门扶持灾后重建的乡镇企业和个体户，手续简便，不用抵押，找村长盖个章就行。你要不要？利息怎么算？头1年免息，我连表格都给你带来了，填一下，3天内款子到位。这关能过了。没想到上头这么看重咱们，真是雪中送炭。患难之时互相帮衬，路才能走得顺些。那明天开工？开工，新钢明天去买，豆子挑好的先用，不够去镇上种子站掉，先恢复产量，再谈别的。你大哥家里房子塌了，生意也赔了，没地方去，在村口蹲了1宿。我说把他领来看看你。老三，我吃了没？酱园卖的钱投了个酱油批发，叫人骗了。家里房子这次被水泡了，墙裂了，不能住。娘去找老二了，你嫂子带着孩子回了娘家。老三，你当初说我不是做生意的料，你说对了。你今天来是借宿还是要找活？我想找活，啥活都行，卸货、扫地、搬东西，我啥都能干。你以前是酱园的老板，翻酱、看火候、闻晕这些你都会，但路子不对。你要在我这儿干，那些兑水掺料的法子一样不能用。你愿意就去晒场，跟老孙从头学。老孙，从今天起他归你管，和其他学徒一样，从翻酱开始，做不好你骂，做错了你罚。孙师傅，以前是我不对，今天你说了算。行，把那双胶鞋穿上，过来。你就这么把他留下了？他以前那样对你？洪水里我连不认识的人都救，自己亲哥在村口蹲了1宿，能往外撵吗？不怕他再动歪心思？翻酱的活1天翻2次，30天出1缸，歪心思翻不出好酱。等他自己把这酱晒出来，他自然就明白了。一鸣，你这心胸一般人没有。这一下来了30多号，你招多少？20个。房子倒了、地淹了的先来。我今天去县里，人家一听我是沈记老味的，全竖大拇指。问了才知道，你被通报全区表扬了。以前咱们去送货得自己介绍半天，现在一提名字，人家就说就是那个救人的厂子。蒜蓉酿酱和5香豆豉试吃反馈来了。王干事说豆豉肯定好卖，胖婶尝了辣酱，说了句绝了。新产品稳了，省城直供签约什么时候？下周。知道了，先把这批货发了。沈厂长，从今天起，沈记老味正列入省供销社长期定点采购名录，合同3年1签，首批6个品种按月供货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，我不说虚的，合同签了，酱的规矩不会变，你怎么尝的样品，以后每一批都是那个味儿。我要的就是你这句话，跟实在人合作，省省放心。我的天，1个月2000斤，这是咱们以前3、4个月的量。所有品种全线上，你这摊子真成气候了。你爹当年做了一辈子豆瓣酱，也没卖到省城去。老孙，晒场现在多少口缸？连新带旧120口，场口车间还能再摆40口。人手方面，老师傅12个，去年新招的都上手了，还得再招15个。省城这个量，产能得翻一番。晒场往东那块空地，原打算开春再动，现在等不了了，下个月就动工，再扩2排。钱够吗？信用社那笔无息贷款还没动，加上今年省社扶持资金够了，步子跟不上订单，订单就跟别人跑了。喂，省社虾子酱断货了，上周刚发过去300斤。知道了，我这边安排加1批。八宝真菌酱也快了。好，3天之内补上。喂，哪位？省城东风副食品商场。沈厂长，我们想直接从厂里拿货，不走供销社那条线了。你们不是走供销社统一供货吗？这个得跟供销社协商。我回头给你答复。省城那边给的数，虾子酱上个月卖了800瓶，这个月才过一半就超了。八宝真菌酱更离谱，上件2天就断货，商场那边打电话，咱们催好几回了。一鸣，我看到了，产能的事
我来想办法。合同签了，人家商场货架上给咱留的位置空了就是失信。老孙，新招的工人上手了没有？上手是上手了，可发酵那几道工序还是那批老工人顶着，连轴转半个月了。今晚我跟他们一起加班，你让食堂多做点饭菜，夜宵不能省。厂长，出事了！咱们订的那2批硕州辣椒，本来昨天该到货，今天供货商临时变卦，说货没了。没了？合同签了，定金打了，什么叫没了？有人加价劫走了。我问了，是你二哥。沈一海，他劫咱们的辣椒干什么？他又不做酱。他不做酱，但他知道我要做。老刘，库里辣椒还够几天？顶多5天。5天？省城那批虾子酱下礼拜就要发，辣椒不够就得停产。一鸣，要不要去找二海谈谈？不急，他吞了2批辣椒，本钱压了不少，他比咱们急。老三，听说你缺辣椒，巧了，我手上正好有一批，品相不错。你要的话，比市场价高3成就行。咱亲兄弟，我不坑你。你花高价劫我的货，再加3成卖给我，这买卖你算得精。生意嘛，有本事你就找别家。可这2天你到处问了吧？这个季节朔州辣椒紧俏，除了我这批，你还能从哪儿拿货？老三，别逞强，省城单子要是黄了，你赔的不是这点辣椒钱。我要是不买呢？那你等着停产，反正我不急，货在仓库里放着，慢慢等买家。走了，你想通了随时找我。厂长，他这是卡咱脖子，可咱要是不买，省城那边……我半年前下乡收菌子的时候，认识几个种辣椒的农户，他们手里有货，不走2道贩子，直接从农户手里收，那得一家一家跑，时间来得及吗？把现金备上，跟我下乡。厂长，跑了5个乡12个村，收了3200斤，比咱们原来定的还多400斤，价格还便宜了1成。你怎么想到这招的？去年收菌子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农户手里有好东西，就是不认得往外卖的门路，中间商从他们手里压价收，转手加价卖。这回绕开中间商，农户多赚钱，我少花钱，谁亏？中间商亏。沈一海那边还等着您去找他呢，让他等着。听说了吗？一海那2批辣椒砸手里了，他到处找人接盘，人家一听量这么大，又是这个几个季节，都不肯接，仓库租金一天天往上窜，货款还压着，急得嘴上起了一圈泡。他当初结货的时候就该想好怎么卖。辣椒不是古董，放久了发霉长虫，到时候扔都没别地方扔。老三，那批辣椒我压不住了，你出个价，我知道你库里满了，可你要是想扩产，早晚还要进原料，我比市场价低2成给你。我不用你便宜2成，市场价多少我按多少收。以后你跟我的供应商、我的渠道再也没有关系，你做你的生意，我做我的酱。行，老刘，拿合同来。好的，厂长。按市场价，货拉进来先验，品相不合格的1斤不要。老三，我来那天你说翻缸要连着30天，刮风下雨不能停。那时候我心里想，你就是在折腾我。现在呢？现在1天不翻，我自己睡不着。爹临走前说老三最像曾祖母，那时候我不明白，现在秒明白了，以前是我不对。酱要晒到时候才香，人也一样。你那时候火候没到，现在到了。以前的事儿翻篇了。你真不记恨？方子上记的是手艺，不是旧账。干了吧。开春扩厂，你带新工人，老孙年纪大了，翻缸的活你多盯着。再练半年，你能出师。你不怕我搞砸了？搞砸了你跟我说，不说才麻烦。天不早了，明天还有2缸要翻，早点睡。人手多了，产量大了，原料要跟上，光靠收零散农户不够。我有个打算，跟几个村签合同，咱们出种子，保底价收多少？你这是要带着周边一块干？1缸酱养不了1个村，要真做大，得让大家都有饭吃。沈厂长，去年你让我改种辣椒，比种粮食多挣了200块，今年我把剩下3亩全改了，合同给我。赵叔，品相达标我全收，种多少量力而行，大家别急，一个一个来，合同都够。沈厂长，活了大半辈子，头一回种地不愁卖。大娘，明年扩不扩？扩的话，种子我给你留。省里评选全省乡镇企业带头人，你评上了，下礼拜去省城领奖，省领导亲自颁奖。4个村的事报上去才几天，这么快就评下来了？你是全县头一个把个体户干成产业链的。沈一鸣同志，洪水里停产救人，灾后带动周边4个村。谢谢领导，明年我打算把种植面积再扩1倍，欢迎去沈家村看看。经销系统那边刚才来人通知，你获奖之后，后续原料收购额度可以再往上批1档。邻村好多人问明年还能不能签合同，能签，让他们找老孙登记。一鸣，省城大礼堂啥样？有咱县电影院大不？大不少。婶儿，
这字儿你写的吧？我写的，心意到了就行。再不抄下来，往后翻一次掉一块渣。百年老方子，不能就这么没了。曾祖母，您当年为了这本秘方，得费了多少心思？还差最后一样。这口老缸洪灾泡了水，我还以为你早就扔了，没想到一直留着，没裂没损，洗干净就还能用。摆在这儿传承意义，比露天晒场实用多了。老三，省里通知下来了，咱们审计被推荐去参加全国农副产品博览会。能站上全国平台，咱们的手艺也算真正走出去了。备好优质样品，咱们去参展。